台尽在运通。台股直播室成功，每一次非常感谢所有朋友利用礼拜一到礼拜天啊，特别是一到五的早上哦九点啊，跟着我萧明，我们一起来观察台北股市哦。整体上哦，来各位看一下，我觉得很有意思了，怎么办？我就把它缩小哈、哦。那请问，啊，这样接下来洗杯怎么办呢、啊？也就是画面上你所看到了，就台北股市七月中旬以来是这样子走的。那我讲真的哈、哦。中旬以来到现在，那做错的呢就完蛋了。我就跟你讲，这个叫强打空哦。所以今天的节目里面，我只跟各位讲一件事，好不好？你说那今天要讲什么？今天要讲说，你如果是做对的，从现在这一秒钟开始哦，一直到未来，你如何延续你过去你的每一笔操作，都要赢，都要对。好，反过来讲哦，如果来这个过程里面哦，你是做空的，那怎么办？不是啦，真的啦，你如何面对这个格局啦？你说哇，我已经输到唔知啊人啊，对。所以，我请问你哦，加权指数现在报价上涨18点，涨21点，10987。与其啦，你说这个万一哈、哦，这个11000点。那个不是重点哎、欸，那不重要哎、欸，关键在于你接下来的出手，你要对，你要赢，而不是在于这个指数哦。现在报价10985，不是啦。我举例哈、哦，各位请看哦，金融市场就回向没？你知没？金融市场就回向没？对啊，金融市场不可以做错啊。来，我们先看昨天哦，来各位请看哦，这昨天呢收盘。25414点，你说哎、欸、还不错，涨了172点，道琼工业指数哦，不是涨一百七十二点，它会涨到多少？你怎样也起下对，你怎样没？我跟你讲是真的啦，啊你也听袂落，我也无法度来拉紧。你眼睛看到的是每一通简讯，每一通。所有成员你就拿出来，你就先跟我对哦，没有多一通，也没有少一通，我没有删掉任何一通，上面的时间分钟秒数一定是中原标准时间，我也跟你讲了，你任何一通都不要删掉啊，我也没有要跟你做分析啦，来大概拉近哦，我举个例子哦，你就一直往前看哦，叫7月24号，然后对，你就一直看哦。啊，23号每一笔哈、哦，来了，7月20号上个礼拜五，来，上个礼拜五到现在，这是上个礼拜五哦，你每一笔都对，那关键在哪里？国际股市哈、哦，会来到26616点，我改一共七百哦，你给我看着它。你讲小米现在也才25000啊？对啊，你之前在看你才24900啊，现在25400啊，还继续看下去。为什么？来，各位去看哦，这个这里叫强加空。你说对啊，昨天尾盘他偷拉尾盘，他不是偷拉尾盘，他是要加市场的空单，他不是要拉尾盘啊，这不是拉尾盘，这是加空。他怎么加的？来，你看这里，帮我一码看底下就好，其他不用看。是这里，也就是说，如果我这里先把它盖起来，哦，加行卖款，来，交易量是不是长这个样子？对啊，那就长这样子啊，这样有轧空吗？没有啊，它是不是这样子轧空？你是不是按那轧空？它这样子轧你的、啊，是带这一根量，硬是把你往上拉。所以我们来看全图哈、哦，来，第一个，它就是个轧空啦。那这个轧空呢，不是昨天才轧空，不是昨天晚上才轧空。我们把整个往前拉哈，看过去5个交易日，来各位请看哦、喔，这是从过去这5天美国股市哈、喔，从7月19、20、23、24、25，那市场为什么会被轧到空单？就因为中美大战啊，就是
美国川普对大陆，这个各位一定比我清楚嘛？哇，从500亿到2000亿到5000亿美元了，高达5000亿美元的产品哦，要设关税嘛？然后呢，啊，你搞半空了，对不对？啊，然后呢，啊，你都会重伤啊。我就跟各位报告了，第一个，任何事情我们应该要知道，可是呢，你不应该受到这些事件的干扰，你要依照真实的状况。这两个点，各位你看哦，这都叫强嘎空。你如果说啦，7月23号当天呐，你说哇偷拉尾盘，我给放空啊，你怎么个戏？我可能一朵嘎空啦。所以，请问，面对这个结构，你该怎么办？他就再嘎你的空单啊。那你说我就一直放啊，放到第三个礼拜的礼拜三啊，你都输节招咯。我跟你讲的是真的。不是这个样子的，而是在于好，金融市场，金融市场，我稍带举一档股票哈，叫4958，叫真点，我没有推荐你买卖哦。来，这怎么做？这样，这边要走，不是？如果啦，长期投资真点啊，说实在话，实在是不及格，你怎样？我讲的是真的啦，你随便挑一档股票投资啊，你投资报酬率都比它高。我跟我是今天哦，你过去这两年哦，你随便选一档，我不要讲国巨、华新科啦，你连台积电投报率都比它高，那它是算是很差的，为什么？它走一个大箱型嘛，对不对？你大概只能赚到殖利率嘛，赚到每年的配息嘛。那讲真顶的用意在于，不管是横向的或往上的。你如何做到全胜？好，所以我们来从国际股市哦，国际股市叫强嘎空，它在嘎你的空单，那怎么办？来，我们从画面上哦，画面上你可能所看到是道琼工业指数的日 K 线图哦，到昨天是收25,414点，对不对？能够救你的只有一个东西啊，叫 PSY 啦，无你就翘起啊啦，能够救你的没有东西能救你的。没有东西能帮你的，所以朋友回顾哈，不管是这个月的说明会，我们刚结束嘛，对不对？这个礼拜刚结束的礼拜天，或上个月的说明会，请问你有来会场的，或者是你是办的手续跟着我一起操作的，你告诉我，你有感觉讲什么被嘎空杀多？我无，你感觉讲上好哈，逐天拢卖，礼拜六、礼拜天都开盘，对不对？因为你怎么做都赢啊。你只要出手就是对，你根本跟我们爱在家吼着啊！那你赶紧做光盘，你乱走，因为你有了 PSY，所以你会觉得奇怪啊！那叫干单啊？对，为什么怎么做都对，你怎么做都赢啊？都无法度输嘞！啊，我来讲，你就无法度输啊！来，啊，你就没办法输，你要怎么输啦？你连输的资格都无，拢无，你知没？这个叫 PSY，好，这个叫 FB，对不对？我先从昨天早上的 FB 啊，昨天不是今天哦，昨天早上11点，那1:08，这一档股票叫做4958，叫真顶。来，我说哦，这档股票过去这两年了，你怎么样全胜？所谓的全胜就是每一笔都赢，每一笔都对，做每几丢的话，照着做，11次交易下来，一张赚一张，这个投报率难道那这操作绩效难道不佳吗？那一样的道理，为什么要去讲这个？你要做赢啦，你不要都做赢，拢给讲的，你知没？来，这叫真顶，看一下哈，所有的朋友一样，请你这个时间点把你的手拿出来，对吧？提出来。只在奇迹标股 PSY 点一下，然后4958叫真点。我不是要跟你讲股票，我根本就不想讲股票。起嘞，日线股票，我现在不是跟你讲指数哦。好，然后你把它缩小。阿里亚个书哈，我无能为力了，你就把它缩到最小。好，你就看怎么做。啊，这不是真点吗？所以我们来看到画面上你所看到的是不是真顶的日，我们叫 K 线图。好，
上方是真鼎的股价走势，这两年从2016年的6月股价跌到51块，最高点发生在2017年的8月79块。然后呢，该怎么做？就是每一次出手都要赢，你不能输，你知道吗？你说阿达小米达我是变乱赢。好，我们去观察 PSY， 总共一二三四五六六次正五十，相对的 PSY 负五十呢，一二三四五五次，六次正五十，五次负五十，所以总共几本？在一本，没有错吧？然后请问该怎么做呢？好，如果我在这里做买进，我在这里卖出，啊，我这笔能赢吗？我一定赢，我保证赢，这一张上无赢八千到一万，一张啦，啊，你甲买一张，啊，这个卖掉，啊，就赢八千，赢一万，这一张，啊，这里买，这里空，啊，这里补，啊，无买赢只四块，对不对？啊，加半空，加回补，加半空，加回补，加做多，加卖出，加半空，回补，空。多卖出，空补多卖出，多卖出，你有法都全胜吗？那小米，你用笔的，我不是用笔的，来拿着自己的 PSY， 啊，你还够做书哈？我无法都来看着他怎么全胜，就是回零走，他保证会回零走，你不要怕。道琼工业指数 SP 500加权指数。包括什么台子期、电子期、金融期，通通要赢。问题是你是要怎样？因为 PSY 这个指标叫心理线，我们的心理线不是一般通用指标的心理线，那个只能告诉你，哇，市场现在很热络，或者是现在哦啊非常趋于平淡，市场呢大家没有人气，那是一般的心理线。我们的 PSY 呢，它是非常精准，在哪里？在于它告诉你。买力已经耗尽了，买力耗尽叫做这个我们的 PSY 指标会拉到正五十，正五十买力耗尽，你就给它放空；卖方衰竭，你就给它做多。哦，不管你是宏达电、真顶，通通都一样，负五十做多零，你就走了。你在干什么？啊，正五十给它放空零，你就走了。啊，你一张赢一张，敢有遐难？我现在要讲的不是在于一张赢一张，而是在于全胜。下面一组给我全胜，你没有办法输，你用拜托给我输一百，无法度输，你知影无？亲爱的，输袂掉，那我等下要哪输啦？啊，无你即马甲买看卖啊咧，哦，等你成真顶伊上好，甲你又涨停啦。你甲买看卖？我不知道啊，你自己猜啊，我不懂，我看不懂，我只知道说你要做对，无法度做掉，拢假讲的，你知影未？你有小米，你敢做掉？涨是7月25啊，今天是7月26啊，没有错吧？啊，这是礼拜二啊，这是礼拜一啊，这是顶个礼拜五啊，这是本周诶，本周是规礼拜诶。我先告你，你有输过一笔无？无咧，你只要出手到目前，你每一笔都赢咧。你没有一笔是不对的，那为什么？因为 PSY 啊，为什么？这个叫效率。所以你说我今嘛扛多大怎么办啊？丢啊，就照着做。你就只有一个东西能救你啊，叫做 PSY。如果来到正五十，没有啦，现在没有正五十啦。你哪个眼睛看到正五十？你哪个眼睛看到正五十？没正五十啦，正五十就空，那负五十你就做多。你说我已经输了，我们再输两三八点嘛？啊，不管你，你接下来做对不就好了？那、啊、你就继续做嘛？你怎么办？来，各位看一下这里哈、哦。昨天是这个很重要了，来，这是7月17，这是7月25，
他是不是这样子走的？对对对对，那肖耀明呢？一二三四五六，六立马拜托嘞！啊啊，你一直讲棒康，啊啦叫屁的说安尼一直康嘞，全胜。啊，肖耀明，啊这一直去，啊你两排够弄棒康就厉害，可是你两排做多少？看下图，看下图，第二图。哦、我有带你安尼一路做多无？有，啊，够赢。我只能说你已经赢到全包了。为什么？2分钟后向您做简报。地震了，怎么办？一趴下，二掩护，三稳住，抓住桌角。更多防灾常识，请上台湾抗震网。鸡飞万点，狗旺发财 ，DSY 高涨不空 ，DSY 低点翻多，战斗营步步为营，战斗营挡挡涨停，顾德投顾咨询专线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快乐战斗营，实战我最行，多也行，空也行，行情任我行，向上跳，向下跳，精准跑不掉。台股战斗营多空实战班，电话拨通财运亨通，请拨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鸡飞万点，狗旺发财 ，DSY 高涨不空 ，DSY 低点翻多。战斗营步步为营，战斗营挡挡涨停，顾德投顾咨询专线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平常工作时总是充斥着各种声音，所以休假时我喜欢隔绝一切嘈杂，让自己沉淀，享受这片刻的宁静。Choose your own life， 鹅牌气密窗。我要跟你分手。不，不要。从现在起，三个要，五个不，预防禽流感。勤洗手，确实消毒。鸡肉蛋要熟食，要买合格标志的禽肉蛋制品。不生食，不购买，不自行宰杀，不喂食，不接触。三要五不，勤防护。人间处处有晴天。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觉得今天哦，那慢不用去看，反正它是一个高空，但你放心啦，高空不是直线的啦，那你就放轻松，好不好？来看起来哈，你别乱走，你乱走你也输哦，拉近。你就要看现在数字写多少，现在是不是写38？来，所有亲爱的哈，一根手指头，来，麻烦给你揪伸出来啊，一根手指头，好不好？来，我要点离开。金融市场为的就是要赢，就是要效率，把复杂的事变简单叫效率，把简单的事变复杂那个叫分析，好不好？分析你拿着遥控器一直转，通通在分析。任何的分析，只要这个节目以外，你看到有任何一位分析师、投顾老师告诉你，他每一笔都对，我参加你的会员，这样可以了吗？没有了，那你该怎么办？来，你用一根 PSY 给点落去，现在是10992，对不对？你说怎么办？你不要乱做了，你乱做你会跑路了，你已经不能再输了。金融市场你每当够输了，现在是39，他有叫你进场吗？没有啊。你说为什么39北塞进场？哦，你卖来乱啊，好不好？来，各位看这里啊，来这上图，来，它是不是往上涨的？如果在一个往上涨的过程里面，一二三四五六，六个空全胜 ，decky 耶，然后你还全部都对，那相对的，在涨的过程里面去做空，全部都对哦。那如果在涨的过程里面又做多呢，对不对？又好，来，这是第一图，上涨过程里面一二三四五六全胜，来，好，看底下，在上涨过程里面都做多，我就赢到分期，你知影未？你全包了，
我先讲，安尼是咩那输？不然安是到底是咩那输？阿都安尼走的话，阿无是咩那走？我们不做了波段移动指标教学吗？啊，我也这样子带你做，我也发简讯带你做，对不对？啊，阿就一直把它赢下去就好了啊。阿就，你跟我小美，我已经赢到唔知要安怎。你讲的太好了，再讲一遍吼。来，7月13号，礼拜五，放空嘛，对不对？你爱看放空好啊。这是6月6号到7月13号。不没有对啊，这是台子期。好，来看下图，不讲这个加权指数。这嘛是6月6号跟7月13号，这嘛加权指数一模一样。我结果呢，通通全胜，没有一个是输的。这里是不是在跌？是不是刚跟现在刚好相反？7月13以后是一路涨嘛，13以前是一路跌嘛。那一路跌呢，做多到最低点，全胜。1234，多，保证回零轴，多，一定回零轴，多，无论如何会到零轴，多，你就赢到昏去，一个有可能不到零。啊空呢？啊空就不用讲了，就稳赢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这个你是要怎么输？啊，请你告诉我，你只要找得出来，有比现在你眼睛看到 PSI 更稳定。成功率更高的，你跟我讲，我跟你买，你不可能啦，你去哪里找？为什么？因为 PSI 最主要就在于，它可以及时每一分钟每一秒钟，让每一位朋友，我要看下来没有，还没有到，还很远哈，让每一位朋友，你可以知道目前呢是不是已经买力耗尽了，买力耗尽你就给它扛啊，那卖方衰竭你就给它多啊。与其你去猜行情，哇，这个要再涨到哪里？你怎么猜？你不用猜，7月13正五十，正五十。啊，为什么正五十爱看？为什么一定空？因为这是正五十啊。啊，这个正五十，请你告诉我，这个点是做多还是做空啊？那小米这里当然是空啊。好，如果这里是空，那这里呢？因为这里也要空啊。为什么这里要空？因为这是不是正五十？啊，正五十康大赢，正五十康狂胜啊！正五十呢，就只有三个字叫一定空。你无法度输啦！我做21年啊，我为什么要推荐你？因为敢做就有，你不用去在乎是不是随波逐流，因为你一定要有。怎么有？当国际股市波涛汹涌。涌叫暗潮，叫由下往上，然后我觉得怎么样让自己宏达电全胜，每一笔都对，每一次出手都要赢。那请问你的辅助工具是什么？你没有个，你要赢哦。你说我可以买在低档，结果呢？你买在低档啊，它再跌停损。停损完开始涨，那这个指标就不适合你。你需要什么？几乎就是最低点进场。我请问你，你怎么输？你连输的资格都没有。我请教你，你怎么输？你连输的资格都没，你知道吗？啊，你买底价是咩样输？你扛底价，你怎么输？你教我。啊，买这里要怎么输？你都是在几乎最低点。你需要有个系统，它可以协助你。协助你怎么样？当股价或指数买力耗尽了，你知道你要去空它。相对的，你任何一档股价或者是指数，你知道它的力道已经衰竭了，你卖方的力道已经衰竭了，啊，你就做多嘛，对不对？啊，你没看轻伤哈，这边再讲啊，再讲100遍，立马讲不信邪，他哪有扣连加空，对不对？啊，过来加20，已经过一礼拜啊。本周全胜，当冲加 PSI， 每一笔都是没到一笔是没赢，这个叫每一笔。我没有什么跟你论述模组的，我跟你讲的是每一笔。然后呢，礼拜一持续，礼拜二还是，礼拜三继续。
啊，你安尼个赢落去就好啊。啊，变要乱赢，啊，就一再好来，又再讲一遍吼。哎呦，不要给你看好了，你要看，来自己看哈。一根手指头，不以置评，我唔知哈。你要看简讯，我会发给你。来，上图，是个多头往上走，在多头的过程里面，每个波动的最高点 PSI 是不是都到正五十？啊，相对下图。那在一个多头里面，那如果跟着波段移动指标，我当然有发简讯给你。我哪一天没发给你？礼拜三、礼拜二、礼拜一，我打刚弄我话头里，对不对？而且照着做好不好？那么呢，如果您是我们啊台股直播室的好朋友，那欢迎你就今天哈，稍带跟我们服务人做联系。就今天，我会帮你升等 VIP 特别会员，都刚跟起刚好，感谢你，谢谢，拜拜。本服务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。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为投资人打造全新的台股直播室，超强名师阵容，直播现场即问即答，盘中及时为您解答。四月起，每天早上9点开始，敬请锁定运通财经台台股直播室。快乐战斗营，实战我最行，多也行，空也行，行情任我行，向上跳，向下跳，精准跑不掉。台股战斗营多空实战班，电话拨通财运亨通，请拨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积飞万点，狗旺发财 ，PSY 高档不空 ，PSY 低点翻多。战斗营步步为营，战斗营挡挡涨停，顾德投顾咨询专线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快乐战斗营，实战我最行，多也行，空也行，行情任我行，向上跳，向下跳，精准跑不掉。台股战斗营多空实战班，电话拨通财运亨通，请拨02-2578-3000 2578-3000。哎，20号那位先生，这位人力资源访查员要拜访你。我有收到通知啊，但可以不接受访问吗？